是分手是什么？家人摆第一，另一半被忽略。因为像我一个女生的朋友，她真的也是遇到那个男的，然后我说妈宝跟孝顺真的是一线之隔。因为他约会会碰到很多状况，比方说临时被取消，因为家里发生什么事，要不就是说约好然后我们要去海边玩，那个男生会突然说，哎，我妈说我今年忌水不可以去海边，所以突然临时取消，这根本就是妈宝的行为了嘛。然后还有更夸张是，比方说今天约好是一个纪念日要晚餐，他会打电话给他女朋友说，就打给我那个女生朋友说，哎，原本是两个位置，你可以加订六个位置，问他为什么，他说因为我哥啊、我妈、我姐跟我爸都要一起去吃这样。那我女生朋友开始就觉得，干嘛？我连自己两个人的空间都不能有了吗？然后到后面开始，女生就会有点 argue， 就是跟他讲说，对，我可不可以就是有一点自己的私人空间，至少假日什么可以留给我们两个。他说你不要这样子，那我试着回去跟家人讲讲看。可是隔了一个礼拜之后，这个男生就会跟我女生朋友讲说，哎，我跟我妈讲说你有点不开心，我妈不爽。对。怎么可以？就是人家要孝顺家里，然后你会有意见这样，然后久了以后，女生就一直忍嘛，忍到最后突然出现一个男的以她为天，这女的就离开了，就离开了。我妈以前曾经跟我说过一句，她就说孝顺的男孩子其实不会坏到哪里。嗯，我当时会嫁我老公，就是因为他很孝顺。嗯，我记得我跟他谈恋爱的时候，他那时候算是当红，可是他开一台80000块的老爷车。然后穿的就是白 T 恤，然后牛仔裤那样很简单，然后身上没有任何存款簿，所有存款簿都是我婆婆的名字跟小姑的名字。他一赚到钱就给家人，对，他钱全部给家人，然后他身上是没有什么钱。然后那时候就觉得说，天哪，这么孝顺的男孩子现在根本很难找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后来刚好就是也怀孕就结婚，但结了婚，你的身份从女朋友变成老婆之后，你就发现孝顺是好，可是当娘当那个妈妈跟老婆之间，像我们那时候结完婚之后，譬如说他的薪水三分，他可能三分之一会给他六个弟弟妹妹，三分之一会给妈妈，那变成我跟孩子，就只能三分之一。可问题是，你知道一怀孕，然后一孩子出来，你三分之一根本不可能够。可是这时候你就会为了这种东西会跟他争吵，但问题是你就想想，你当初喜欢他就是因为孝顺，他很孝顺，那你现在跟他争吵又是因为他太孝顺了。哎，你讲的是矛盾，有点感慨。真的啊，因为太辛苦了，那个时候很辛苦啊。一直后来为什么我会出去工作？因为我发现不行了，不够用，已经不够用了。而且有时候可能甚至可能兄弟姐妹要做个生意什么，他变成他的收入就连我们这一份他可能都要拿过去。你最不开心的应该是兄弟姐妹这还有你老公养这样，因为我老公是长子，那你也不能怪他，因为弟弟妹妹嘛，对不对？而且以他，我公公很早就离开，变成说从小到大他就是养，等于兄弟姐妹累妈妈就是全家都他在负责，所以你也不能跟他说，因为你太孝顺，我要跟你怎样怎样怎样。所以还好是我们一路，后来我出去工作，就是女生要有工作，就是撑过来了。这也是你择偶很重要的条件。可是我觉得婚姻是牺牲享受，享受牺牲哎。如果计较这么多，真的都谁都嫁不了。对，因为我跟我先生刚认识的时候，我们看电影都是带着我婆婆，那时候男朋友的妈妈。不管看哪一种片。对。哪有片？比如说看大炮兵啊，五福星撞鬼啊。搞笑片，大头兵啊，大头兵二啊。当然，就是我婆婆人很好，并没有觉得很不愉快，就是。哦，都带着妈妈。带着妈妈，对啊。实际上是孝顺哦。对，实际上孝顺真的是有福气。翠芬老师，其实孝顺顾家哈，很容易让情人误以为说，一旦我的身份改变了，譬如说我本来是外人，变成内人或家人之后，我在他心目中的地位或排行就会往前提，因为我变家人啊。那我应该重要性就会往前提，那所以如果说一直都没有往前提，发现自己还是排名很后面。
面，那这时候可能就会开始产生不愉快，那这时候就很容易有一种心理就会出现比较。所以通常这样会分手是因为就开始产生比较，为什么你对你家人那么好，对我却是这样，为什么我对你那么好，那么照顾你的家人，而我家人有需要的时候你却这样对我，所以那个比较很容易就会变成不平衡。所以有时候我觉得孝顺是很好啦，但是如果你一直让你的另一半感觉不平衡，就像刚刚我们说的那个去照顾他爸爸，可是当我妈妈生病请他送他去医院的时候，居然说他没有空，他要跟他爸爸吃饭或者是跟家人吃饭，那我就会觉得像这样的关系就很容易不平衡。所以不是家人的问题，而是不平衡的问题，就心理不平衡才会分手。心理就像想啊，你保单的受保人还没结婚前就是范范，黑妈知道这件事了吗？不平衡吧，后来看报道养你这么大没有，你是顺位是法定继承人，现在这样广义的去看待。那时候你们还没结婚呢，你看给对方一种认定。其实那个时候我知道我会有家人，那我要万一突然间消失了走了，我买保险原因是要照顾家人嘛。对对啊，因为范范，你把范范视为家人就对了。那时候还没结婚，但已经知道，哎，我未来就是他家人。2006年的时候就已经。把受益人看不出来哦，铁汉柔情哦。后来突然间，哎，双胞胎会紧张嘛？因为那个家里经济会改变嘛。对。可是从那个时候，其实就已经规划是，你大概要未来想要有两个孩子，而两个孩子从小学到大学的教育费用，那如果你要出国留学的话，你都要把它涵盖在内，那就是2006年就已经规划好了。哇，2006年现在10年前嘞，就是早一点，对，因为买保险重要的还是照顾家人嘛。是啊，那我老公要再给他加一点钱。